校风的课能进中学课堂的。来，正方思辨，蔡康永老师。我一开始先请问杨超越几个问题。杨超越，有一个男生说他非常爱你，想要跟你在一起，他提出的条件是每一顿饭你都不能够决定你自己要吃什么，由他来决定，而且他每天都喂你吃同样的东西，你觉得这是你要的爱吗？不是。他说他爱你，可是他要求你的头发不能照你自己的意思剪，由他来决定你的头发是长是短，剃掉哪里留下哪里，这是你要的爱吗？不是。我相信你的答案跟在场所有正常的人一样，你们不会要这样的爱。马东，我以为有一个女人说她爱你，她爱你的方法是你爱她的第一天她就把你送去给阉了，你要这个爱吗？可以试试。来，我们把马东拖出去吧。这不是我要的爱。刚才这个问题的过程大家都觉得理所当然，有什么好问的？是理所当然，有什么好问的？我在问什么？我在问的本质就是那不是爱啊。你决定他的毛要剃哪里，你决定他每一顿吃什么，他跟你在一起的第一天你就把他给阉了，这不是爱，这是我们对宠物的爱。这就是我们以为我们对宠物付出的爱，它长得真实面貌，长成这么残忍的样子。这就是我们，就是我们很尴尬，我们自以为我们爱，可是那个爱是我们人类有特定立场的爱，不是什么普遍的爱。我跟各位介绍一个古希腊哲学家，他叫做普罗达格拉斯。很遗憾他的作品流传下来的非常少，可是他很奇妙的有一句话千古流传，一直引起共鸣，到现在还不断有人引用。这句话是人是万物的尺度。讲起来很神奇，翻成白话文就是人是衡量一切的标准。我说你存在你就在，我说你不存在你就不存在。这句话听起来很傲慢，可是傲慢吗？其实很卑微。我们人有办法以貌为尺度吗？没办法。所以人为万物的尺度这件事情不是我们故意的，是我们没有别的选择，我们只好如此，这没有什么好责怪的。可是我们可不要放大我们自己的地位，变成我们是救世主，我们对所有的生命充满了悲悯。没有这件事，我们没有做到过，以后也大概做不到。所以如果在一个博物馆里面着火了，然后你面对一幅画跟一只猫，你没什么办法用别的标准衡量，所以这时候你要衡量的就是猫对我有什么意思啊，画对我有什么意思。好，我觉得你的猫一定对你有用，可是你的猫对我可能没什么意思，我的猫也一样对你没什么意思。可是同一幅画能够感动那么多人，周杰伦新出的一首歌大家唱起来都觉得会感动，回忆到某一些往事，那个是艺术的力量，那不是你家的猫做得到的事情。而谁把这些东西保存下来，博物馆、美术馆以及所有曾经在战火灾难当中拯救他们的人，你要做自私的人你尽管去做。如果有一天我在路边捡到李诞先生所写的未出版的小说手稿，我如果能够做得到，我会把它捡起来替它保存好。我不知道你写的那个没出版的小说手稿对我会有什么用，可是我会相信它跟周杰伦的歌或者是苏东坡的话一样，它会对某一些人有用。艺术是怎么发挥作用的？艺术是因为我们人类知道生命如此脆弱而渺小，所以我们想要呼唤我们有没有不朽的可能，我们能不能做一首歌，写一本小说，画一幅画，即使是壁画，即使是招财猫，我们能够做这件事情，因为它会比我们存得久一点，
他会比我们存在久一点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他会不朽，而我必朽。你在美术馆里面对的是一只猫跟一幅画吗？不是，你面对的就是猫的必朽与画的可能不朽，而画的可能不朽建立在你救不救它这件事情上。圣经的故事，上帝发怒了，要把人类灭绝，发大洪水。发大洪水之前，他通知说，你们造一艘大船，把所有的物种留起来。博物馆是什么？博物馆就是我们人类文明的诺亚方舟啊。你有资格走进一家博物馆，而却选择救猫，你懂不懂你走进去的是什么地方啊？你走进去是诺亚方舟，在保存所有人类对于不朽的那么微弱的呼喊，说求求你让我们不朽吧，如果我们必定会死，那让蒙娜丽莎的微笑留下来，让宋徽宗的书法留下来，让苏东坡所画的山水留下来，因为我们希望我们人类记得我们曾经达到的高度，而不是像我们现在这么堕落的样子。好厉害。所以你不是听不到遥远的哭声，你会走进博物馆，你就是知道有遥远的故事你才走进去的，不然你进去干嘛？去看猫吗？你已经进了博物馆，却这么没有慧根到叫你救的时候你救一只猫。我最后讲一件事情，我们知道我们现在很不行了，很堕落了，可是我们努力的把过去了不起的人，头脑最好的人，最有热情跟创造力的人所做的东西好好的留下来，提醒我们自己说，哎，不要那么瞧不起自己，我们曾经那么美好过。当你把这些美好的东西堆积在一起的时候，它有一个功能，就是有一天地球不再属于我们的时候，它会成为未来的接收者，理解我们这一群小小而奇怪的动物所曾经创作过的可爱的小东西。所以呢，如果接手的是外星人，过了2000年，他把一个博物馆从沙漠里挖出来，啊，把玉雕成这个样子，把钻石切割成这样，哦，瓷器长这样，油画长那样，真有趣，人类这么有心，做了这么多可爱的东西。可是我最后呼唤你们，想象一个事情，各位热爱猫的人，猫是多么的伟大呀！如果接下来接收地球的是猫，猫在沙漠当中把博物馆给挖出来，发现里面为他们保留的是另外三只猫，你觉得他们会作何感想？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